说出来啊，怕你不信，其实很多人都没把自己家的冰箱给用明白。咱们先说冰箱的冷冻区啊，有没有人买冰箱的需求是冷冻区尽可能大一点的呢？那多了去了，毕竟要冻的东西太多了嘛，鸡鸭鱼牛羊猪香肠腊肉小几百升哪儿够塞呀？哎，不好意思，这个真没有。家用冰箱的容量就是冷藏冷冻搞个中分，冷藏呢通常比冷冻区要更大一些，所以这有没有一种可能啊，冰箱它就不是这么用的？因为冰箱的冷冻根本就不是给你长期存放食材用的。我问你啊，你家冰箱最低能调的温度是零下多少度啊？哎，零下20度左右的顶天了嘛。哎，这是一个方便解冻、方便烹饪的温度啊。冰糕你拿出来吃，哎，不硌牙；肉类拿出来解冻呢，能赶上饭点儿。切冻肉它也不费刀吧？这才是冰箱冷冻区的特点和优势。不然你以为冰柜是拿来干嘛的呀？零下40度起步了嘛，动不动的什么零下70度、零下86度，这才是冷冻食物半年、1年甚至好几年的环境啊。冰柜和冰箱的区别不是更大更能装，而是温度更低，能装得更久。冰箱的那冷冻区啊，除了雪糕、蛋挞皮、塑封的肉类等啊有原厂包装的，并且附带了保质期的那些食材以外，设计的出发点就不是给你长期安全的存放食物的。区零下20度左右的食品安全期也没你想的那么长，更何况你还会频繁的开关门，哎，那可是侧开啊。所以厂家如果把冷冻区给做得太大了，只会误导消费者。所以冷冻区比冷藏区大的家用冰箱也根本就不应该存在。咱再说冷藏啊，你说这一题我会，猪牛羊鱼虾放冷冻，瓜果蔬菜剩菜剩饭放冷藏啊？对。也不对，准确的说法是呢，不保鲜的放冷冻，要保鲜的放冷藏。不信我再问你啊，鸡蛋、牛奶、苹果为啥都放冷藏区啊？并不是因为冷冻了解冻之后不能吃，而是不好吃。任何新鲜的食材只要结过冰都会影响口感啊，都不鲜。我们来举一个具体的例子，今天菜市场新切的小里脊，明天做，放冷冻还是放冷藏？当然放冷藏啊，怕串味的你包一层保鲜膜嘛，第二天炒菜那嘎嘎鲜嘛。放冷冻你明天再拿出来，那不是那味儿啊。鱼虾一样的呀，谁说必须放冷冻了呀？要吃鲜的，你要么马上做，要么放冷藏尽早做。一旦你把这个想明白了啊，冰箱冷藏区的地位就直线上升了，你也不会在冰箱的冷藏区里放一大堆剩菜剩饭了，顶多中午剩的晚饭吃，晚饭剩的呢第二天中午吃，勤俭节约好品格，剩菜可以吃，但是不隔顿。这是常识，不隔顿的剩饭也绝对不可能塞满冰箱。哥们儿，上顿啥席面呢？最后再给你们总结一下，冰箱的天职是保鲜，不需要保鲜的你就放冷冻。但是冰箱里没有任何一个空间是给你冻僵尸肉的，不是因为矫情，是因为温度达不到啊，还不够低。喜欢把冰箱冷冻区给塞满1、2年都吃不完的，你就直接买个小冰柜，零下40度起步了嘛，这样冻起来才更安全呀，也真的不贵。